10月1号我们没有放假，然后来烧一个这个带一点斜爬坡的啊。然后我们一边是有油漆，一边没有。先打个底，看一下。我们先简单的打个底，药渣敲干净。那这个渣已经敲干净了啊，敲干净。敲完药渣，我们要盖面喽。看一下面已经盖好啦，我们敲开药渣看一下成型。这个纹路摆的有点大啊，但是没有坠流。看一下下面没有坠流啊，一个整体的效果。虽然没有太阳，还是有一点热，出了一点小汗。看一下天天烧带有油漆的我的工作服，一点都没坏，100%纯棉，耐烫耐造。你们放在我小黄车里面啦，自己去买吧。